总统、文化部李部长、台北市柯市长、我们黄董事长、各位立委、各位议员先进，我们董监事和各位音乐人先进，各位媒体的朋友，大家午安，大家好。刚才主持人指教说，音乐人。哦，刚才音乐人黄子佼说，李部长把历任的文化部长念，足甘心咩？因此我有样学样，我带一个更长的名单，把历任的行政院长、总统要不要念一次？我看，确实是一代一代，从基层到中央，大家一起的努力，今天才有这个北部流行音乐文化中心的开幕，要感谢非常多的人。我特别的感觉得到，当我当台北县长的时候，我办共聊海洋音乐季，才知道有那么多人喜欢音乐，有一个音乐的舞台，有那么多人可以演出精彩，可以让那么多人融在音乐中，成为他一生很美好的记忆。而每一个人在一生中常常都有一首歌或几首歌魂萦脑际，终生难忘。那记述的可能是他当时的心情，可能是一段生活的经验，甚至于那首歌表述的是那个国家、那个社会当时的氛围。在我们成长的年代，政府是扮演文化的压制者，是权威的施展者，所以许多的歌曲是政府用政治力来压制的，所以有许多的禁歌。如今的政府是人民选出来的，是非常重视文化，文化才是一个国家的灵魂、国家的根。蔡英文总统从2016上任以来非常重视文化，我们看文化部的预算这几年来快速成长，从当时2016年的200亿到现在400多亿，还是真正用国家的资源让文化能够大力的推动推展。我们这个流行音乐中心不只是北部，还有南部，这是整个国家计划。刚才音乐人指教特别讲，这个2006年拍板，那个拍板的行政院长正好是我，我不敢鞠躬，但今天却能恭弘其盛，何其荣幸！不只是今天这个北部流行音乐中心开幕，年底南部流行音乐中心又开幕。如果不是这一棒接一棒、一代又一代持续的努力，哪能有这么精彩的舞台？而台湾的音乐人，从 Live House 的几百人到2000-3000人是有这个场地，但一下就要跳小鸡蛋的15000人，天王级的才能够用得上。所以今天这个场地确实是刚刚好，这不是中途之家，而是这个是一个很好的给所有的音乐人、给所有需要再一步施展的音乐人一个很好的动力。我们很期待这个地方能够真正给音乐人好舞台，让他们演出精彩。所以过程确实中央出非常大的力量，这一个整个经费行政院出了60亿，占96%，台北市政府出2.6亿，但是由台北市政府来新建，所以我们真非常感谢过程。未来要拜托黄董事长率领所有董监事音乐人一起把这个场地好好的营运，让台湾音乐人有好场地、有好舞台演出精彩，让台湾有好未来。谢谢大家。